大家好，我是杜笃之。霹雳布袋戏的声光是非常的灿烂是做得很好。这样，做音效的人其实对这种类型是很希望能够尝试《奇人密码》让我觉得我得要用真人的态度去对待它，它不是偶而已，而且它需要很多想象，那些东西都是你生活中没有经过的，所以你要去创造一个，你要把那个质感做出来。我们这部电影用的是一个杜比一个最新的一个技术，叫全景声这个经验是过去用5.1、7.1没有办法感受到的因为它有上方声道，这是以前看电影的经验里面比较少有的。以声音的发展来看的话，当然《奇人密码》是台湾第3部电影，在全世界大概可能也是前200部电影。这部非常特别，就是它是一个奇幻，想象非常大，然后场景非常复杂，然后人物那些动作都非常复杂。我们用的那个声音的那些元素特别多，每一个细节、每一个层次都是制造出来的。阿西其实好像看起来它是有生命的，它就是一个木头的皮肤的质感这样，所以我们会有一些时候是有木头的关节的声音，有的时候你又听得出来它的肚子里面有一个能量、有一个动力在启动。有的时候呢，它会是一个手可能比较粗，有时候眉毛可能是比较细的。它会有很多表情可以让你去制造，让观众去感受说他现在是什么状态这样。包括他最后要大战的时候，他整个人是那种非常有精神的，他甩起那些棍子都是特别有力的，这些东西都是可以感受到哇，现在 energy 不同了这样。电影《奇人密码：古罗布之谜》2月11号3D 隆重上映，请大家来支持。